觉得他们最有可能轰炸的目标就是边境线的一处隧道。时间紧迫，他们现在必须派一支中队前去拦截，而且还要在4分钟内。可他们现在的后援机群还要5分钟到达，没办法，他们只能联系正在交战的飞行员马克，让他带着10架战机前去拦截轰炸机。马克却说他一个人足以应付他们。启动金刚行动后，他会低空飞行，从下面击中轰炸机，结果立马遭到指挥官的训斥，认为金刚行动计划他们还没有测试成功，他这样做太冒险了。但马克表示现在也没有别的办法。看着马上就要接近目标的轰炸机编队，经过一番权衡后，指挥中心最终还是同意了马克的决定。于是马克立马行动，让一架有机掩护他撤出轰炸区。就在马上行动后不久，突然一架 F-16追了上来，并且已经锁定住了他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就快速向他发射。就在导弹马上要击中了他时，一架米格21突然冲了过来，对着 F-16直接发射了1枚导弹。虽然成功击中 F-16，但他自己也被导弹击中。